来了来了，到点儿了，开始煎蛋了。这里边有2个鸡蛋，这里是3个非洲雁蛋，3个。这里是2个鸡蛋，1个非洲雁蛋。看看这里边，这是又有非洲雁要趴过来，你看这，给自己的毛都揪下来了。这是3个鹅蛋，5个非洲雁蛋3个。没了，应该就是他趴的，应该是他。呀，给苹果一样。这是7个非洲雁蛋，5个鹅蛋。咬哪了？咬鼻子上了，是不是？疼不疼？这里是6个鹅蛋。今天的鹅蛋都是偏小啊，一共是11个了。这里不像有蛋的样啊，没有啊。这有1个。这个蛋还能大点儿的，就是1个鹅蛋。让我看看这俩啊，这个像是非洲雁蛋，这个像鸭蛋，我也叫不太准，就是大概13个鹅蛋，这个头也行。这里边。这肯定是非洲雁蛋，还有1个鹅蛋，14个鹅蛋。这里是2个鹅蛋，这俩也还行，不小。14个加这俩16个，又到这儿了。今天没有大鹅在这趴着，2个蛋。18个，这有1个鹅蛋，19个，这个也挺大。霍尔捡这几个鹅蛋都挺大的。这里有俩，20、21，这俩也不小。21个，这里今天是6个鸭蛋，你就看咱家这鸭蛋个头大不大吧。6个，这里面1个，这里是5个，这窝3个，这怎么还坏了？这里边也是3个，这里今天是11个，
都爱上这窝下。11，这里一个，这还有一个，这里俩，这里也多，这4个，2个，下窝里边就比地上的干净，看着多好。这是9个，你起开。4个，7个，9个，这里边3个，哎呀，这地上啊，这有俩。这边这5个，这还一个，哎呀，放不下5个，这4个，这还一个，5个，都是鸭子毛。这边还有3个。3个，这还一个呢。哎，这坏了，这个磕坏了。这上面这还有一个，哎，鸭蛋再加2，哎呀，2个。这回是没有了。